告诉我，御寒老奸巨猾，老奸巨猾。因为我们很多之前在购物台工作，那有时候可能制作人就会说，明天 on 什么档次，那你要带什么衣服，你要跟你的 on 档的那一档的模特儿，你们要讨论，自己讨论哦，你带什么衣服，我带什么衣服，好啦，搭配啊，对，然后呢，有一次我们就讲好，我就跟某某学姐讲好说，好，那你带银色，我带粉色。结果到了当天，到现场，制作人下来说：“你们衣服准备好了吗？”他就从更衣间走出来，就穿着我带来的衣服给制作人说：“制作人，我今天穿这件可以吗？”然后制作人说：“好，可以。”然后当场就傻眼，我说：“我没有其他衣服，我就带这一件。”那制作人说：“你的衣服呢？”我说：“我也不敢讲说是学姐拿走。”那我就。我不知道怎么样伸出衣服，因为再过几个小时就要 on 档，所以我就很常发生这种事情。你就只能吞了。对，我也只能吞了，或者硬赶快跟人家借。是学姐，可是这个在模特界很常发生啊。模特界学姐好像都是坏人。我不知道，我觉得他们就是手段很好。不是这样，他们手段真的很好。没有了，我看过很 nice 的，有很 nice， 有带你的。比方说一场秀，其实最重要的就是 opening 跟 ending， 两套衣服是最重要的，所以厂商都会把这两个头跟尾给比较有名的，對對對，或者是厂商觉得最适合他们品牌形象的人穿。然后我真的活生生有一次是走泳装秀的 ending， 因为那个真的就是我的 look，没有别人可以驾驭。结果我们已经在走秀了，我们已经走到最后一套了，我一回到后台之后，我的 ending 衣服不见了。是走泳装秀的 ending， 因为那个真的就是我的 look，没有别人可以驾驭。结果我们已经在走秀了，我们已经走到最后一套了，我一回到后台之后，我的 ending 衣服不见了。雨柔懂。你换衣服只有几秒的时间就要换，结果他们就说最后一套，最后他说雨柔快点 stand by， 我没有衣服，我怎么 stand by？ 我连换都没有换，我就裸体在后台一直找衣服，最后 Andy 那套衣服上台了，结果这个学姐穿出去，他自己当 Andy， 他自己当压轴，对，这种公然这个摆明了就是。弄你耶，对呀、啊，可是你不能说什么，因为他是学姐，对，真的，你如果说了的话，你以后日子就不好过。对呀、啊，真的，要小心小爱。口蜜腹背哥哥，不是口蜜腹啊，因为他们现在说那个字眼呢不能写出来，所以就是背哥哥好听一点，讲好听一点。背哥哥，哇，健康嘛，对，因为我之前就是在当那个就是以前那种平面的模特的时候，有遇过一个就是你知道那种平面模特都是那种就是。会跟你讲那种好话，会那种叫你姐啊，你今天真的很漂亮，我觉得你穿的衣服真的很好看。然后那次我去就是要拍摄一个重要的那个就是平面的时候，然后那天就是厂商都说，大家都要带 new bra 去嘛。然后结果我只是出去外面买个东西而已，对。然后结果我一回来的时候，我就发现，奇怪，我的那个 new bra 怎么不见了？两片都不见了，对，好歹留一片给你，两片都没有留给我。他很可恶，是一片都不留给我。然后我想说，奇怪，我明明就有带啊，想看一下我那个放东西地方，真的不见了。然后结果我就想说，我就四处去寻一下下这样子。我在那个外面是化妆外面的那个一个垃圾桶里面看到我的 new bra，而且重点是他摆明了就是被。扔掉嘛？对，而且他不是扔掉，他还把我的 new bra 就是剪破。天啊！他都留给了你，他把我的 new bra 剪破，我说，对，我说他剪 new bra 是一件蛮蠢的行为。可是你当时是谁？对，我不知道是谁，因为那天我一定就是要穿那个 new bra， 我才可以就是衣服才会好看。我想说奇怪，我当下就在看，想说到底是谁，然后我就一直在扫射。谁身有带剪刀啊？现场我也不知道，我就看扫射现场那些女模特，她就大家在那边，哎呀，今天好漂亮，然后大家每个。都在那边聊天，看起来很像，每个都不太可能，很正常，对，都很正常。找不到凶手，对，我就想说奇怪怎么办？结果那一天，那当然我就是衣服就开天窗，我就没有办法拍，然后厂商就把我移到就是最旁边的位置，对，然后中间就换成另外一个人这样子，然后结果后来就看一看就，对耶，那上面有一个那种，就是他那个化妆间后面那边有一个真的很小那个摄影机，他们监视器，化妆间就是化妆的地方，不是更衣室。对，然后我想说，那我去调一下，会不会有看到，就是谁把它拿去，就是把它剪坏的。然后结果我一调，就是一个，就是一开始一大早就跟我说，姐，你今天真的很漂亮，你今天真的好好教我，教我的那一个女生。那时候尖叫说啊，我的 new bra 怎么在这边的时候，他还就是跑过来说，
你没有事吧？这样子的那一个女生，对我就觉得她好可怕。女模特的圈就大家就会开始传开，就是哎、欸，这个女生很可怕，这样大家就是厂商不要用她。所以后来她也没有出现在这圈子。我是遇过一个忘恩负义，她是我的一个朋友，就以前就是。年轻的时候就会女生一群人嘛，然后就很好，每天黏在一起。对，每天都黏在一起，上厕所一起去。然后那时候就突然有一个女生带头讨厌其中一个 A 女，然后这个女生就很可怜嘛，她就每天都被孤立。然后这一群朋友就说我们都不要理她，然后我们就叫我也一起不要理她。可是我觉得很无聊，因为我就心里想说她又没有害到我，她没影响到我，两边都是我朋友，我没有必要做小朋友的。对，我觉得很幼稚。然后我就说没关系，就还是偷偷会。就是跟他出去啊，然后陪他聊天安慰他，然后他就说我真的没有怎么样，他们为什么要一直讨厌我，真的很可怜。我说没事啦没事啦，可能有什么误会之类。然后因为之前就是聊天，那个女生本身性格有一点偏差，她觉得她自己就是公主、对。然后她有一次就跟男朋友分手之后，她就玩得很疯，她就跟我说哎、欸，上一次有一个男生说他要给我钱，他说我想买什么我就买，他说可是我想买一个2000多块的高跟鞋，那我去跟他说5000好了。啊，对，诈骗集团。反正后来他就是想要跟男生多拿钱嘛。然后后来有一次我就奇怪，我收到一个私讯，然后我就打开，是一个我不认识的男生，而且是外国人。他就说你认识那个谁谁谁吗？他说我说是，怎么了？他说因为那一段期间好像好几个月，他都一直在每个月可能寄个10万10万汇到他户头里面。你说那个女那个男生，对，汇到那个我朋友的户头里面。然后我就说哦是哦，然后为什么要跟我讲？然后他说因为他一直想要跟那个女生见面，可是那女生就是各种理由避不见面。然后这次那个男生就火了，他觉得他就是冤大头被骗太久，然后他就直接发他的私密就是视讯的不好不雅的照片给我看，他说你看这是证据。后来我就想说我就是还是要跟他讲一下，因为这样子我不知道那男生还会传给谁。我就说哎、欸，你那个照片好像被流出来，你要不要就是处理一下。对，然后他就说啊，为什么？然后又开始哭，为什么我没有怎样，我没有跟他拿钱。然后我就心想说不要再装了。就后来他就趁那一阵子就是刚好跟我很好，然后他又其实很想回到那个小圈圈里面，然后又怕我先把这件事情跟他们所有女生讲、他就跑去说哎、欸，我跟你说那个是就是他说我都会去骗男人的钱，然后就是我还会传裸照给别人，我被男生包养，你们都不要理他啦，恶人先告状。 对，然后我想说他有事吗？然后后来就换我被讨厌，我就超傻眼，我就想说天哪，你们怎么会相信他的鬼话？我被包养，我还要拼命去打工，还要在外面租房子，这么辛苦过生活，有事吗？欸，可是我刚刚想到你刚刚讲这个故事，我突然想到我之前也发生过一个事情，比这个更扯，是我有一个好朋友闺蜜，她完全拷贝我的人生，当作是我本人。My God， 这个就以前有个电影叫《Single Life》，突然就想到，然后开始在你的锅子里煮，我跟你讲很夸张，因为她用我的照片，然后呢去各大的交友网站上面开账号，欸这，然后说是诈骗，然后说是。我本人，然后呢，反正就骗到了一个男生，跟他就是每一次，反正这男生每一次要跟他约见面的时候，他都不给他约。然后后来这男生是自己来我的 Instagram， 然后私讯我，然后跟我讲说为什么，就是我们都已经 dating 了，就是在上面聊了半年，然后我都有给你钱，然后你每次都不出现。然后我说，到底是谁？到底是谁？你是可以告他耶。我跟你讲，那时候真的觉得这件事情很扯，然后到底是发生什么事情？然后呢，他就说。他已经跟我聊了半年，而且他完全知道，就是我们家有住哪里，几个姐妹什么，反正我的私生活的事情是只有闺蜜才知道的事情。他讲的跟真的一样，我还自己怀疑自己，想说是你吗？是我半梦中跟这个人交往，聊天对，因为他对我梦游还是怎么样？对，太了解我的生活了。反正后来抽丝剥茧才知道，原来是我一个好闺蜜，她假装是我，然后去跟人家聊天去骗钱。我之前遇到的是笑里藏刀，她不是我闺蜜，我跟她不熟。以前有发新的唱片的时候，然后那个时候有一些记者发表会嘛，然后那一场就是公司邀请了公司投资的另外一个女艺人，然后她其实也没有多资深，就是比我早出道可能一两个月，然后就来想说来站台一下嘛，然后就一到现场，然后我在前面唱完哦，然后她就上台。
雨欣，你唱歌好好听哦，恭喜你发片。然后就是因为他在外面的形象就是那种比较可爱傻大姐的形象，然后所以你会对他没有防备嘛。然后我就哦谢谢谢谢。然后后来媒体要拍照的时候，他就说哦恭喜你，然后就这样抱，然后把我头转过去往这边转，哈、这样。然后面对媒体拍照，没有镜头啊。然后后来我看到我的照片，就是都埋在他胸部里面。对，而且重点是他还拿着一大束花哦，然后那个花是遮着我的脸，等于我只有下半身露出来在照片里面。你好巧啊！你知道刚入行是不会有这些，就不知道这些妹妹嘎嘎。对，所以就是很单纯的想说，哦，哇，他人好好，还带一束花来送我。然后是到后来看到照片才发现这样子吗？然后结果后来有一次我就想说，哎，既然都是同一个老板，那我就约他出去嘛，就是想说大家关系好一点，演艺圈的第一个朋友。然后我就一直想要约他出去，就是可能吃饭啊，然后喝咖啡啊，他就是都不回我。然后有一次我们在同一场表演遇到，然后他在后台他就这样假装不认识你。对，然后我就想说为什么要这样子，然后我就走过去说，哎，我们可以交个朋友，就是留个联络资讯啊。他就说我不想，我觉得没有。然后这么直接，对，我就想说为什么？哇，他人前人后也差太多。他如果又要玉林哥，又要就是他就会说，哎，玉林哥，马上到八度。对，然后就是他的声带是装出来的。可是你刚刚讲那个照相这个事情，这个我有经历过，在时装周。我跟你讲，时装周是国际平台，比如说各国各界的那种时尚人士，就是很多那种国际媒体会在每一个秀场外面拍照，然后就有一个美国的，也是一个很有名的一个时尚人士，他说 ，Hi Melody，Oh it's so good to see you。然后你知道时尚人就是，OK， 然后来拍照的时候，他就会，反正我们就是要站一直线，但是他就很厉害，就是他们已经有那种很敏感的体质，当摄影大哥一蹲下来，他就会用他的肩膀稍微很轻。就是把你脸这样子挡住，这样就比如说本来是这样子嘛，一来这样，然后变成而且蛮自然的，对，他就这样子。或是还有一个就是，如果镜头很前面的话，本来我们这样子，他就会这样。然后你的脸就很大，变成我大，我的脸就很小，太多招。每个人的心肌指数是可以测验出来的。哦，好，这个是来自美国太空总署，他们在去年呢发表了一篇论文，就是美国太空总署需要测一下，需要去管道。你们相信心肌对太空总署在应征人的时候，尽量不要去应征到有心肌的。玉林哥放大绝，只要讲笑话就能找出你身边潜藏的心肌女。等一下的测验，大家注意听仔细哦。谁是心肌女？测验开始。鹦鹉被训练得很好啊，就是你伸右手，它就会举左脚；你伸左手，它就会举右脚跟你握手。有次一个人就伸出两只手，那鹦鹉说：“我你当我白痴是不是？阿内瓜德。”哈哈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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寻到只有第五个，看到医生没有把他当摩托车骑走，医生就觉得说，哎，那这个病人应该病情好转哦，因为只有他没有把兔子当摩托车，哎，别人都把那个兔子当摩托车，只有你没有，哎，你病不错，那个神经病啊，他们骑走了，怎么没等我啊？是反应比较慢的神经病，对，比较迟钝的神经病。然后医生为了测验他们病情到底好了没，就在墙上呢画了一个裸女。啊，所以前面几个看到裸女都当真嘛，就过去拥抱那个墙上的画嘛。最后一个没有拥抱。好，医生说，哎呦，你病情好转了之后，你不会上去跟他拥抱。那个病患说，哼，干嘛跟他拥抱？我跟他分手了。病好重，病好重，你笑话好多。好，简单几则笑话，外面的已经在做记录了，测验已经出来了。
已经测完了。你们刚刚听笑话的过程当中，他们已经测出你们的心机，真的假的？而且相当的准，不可思议的神准。他们都在记录你们笑的方式，笑的方式百百款啊，有人大笑，有人遮嘴笑，有人冷笑，有人干嘛干嘛，各种笑都有。所以笑容测你的心机有多重，我们从 A 开始，心机指数是40%，百分之四十。我们来看哪一种笑是40%。3、2、1，哦，嘴巴张大大的，没有形象的笑，你很单纯，善恶分明。很单纯，善恶分明。刚刚来，我们现在记录已经出来了，是谁呢？大笑有谁？刘雨柔，然后浩如。然后祖祖三个人大笑，很准吧？很准，他们就是准日常，然后而且你们三个个性又很像，对，心机指数90%，啊，90%，是恐怖，是谁？呵呵冷笑或是干笑，很会操弄别人，是个狠角色，谁冷笑？来，请公布谁？玉涵。是你偷以爱的 new bra 吧？对，是你剪的，我剪的 new bra， 至少留一片。我们相处工作这么久了，他很单纯啊，那他会冷笑，可能真的就是他真的会冷。我没，你的剪刀都藏在哪里？没有，内讧。心机指数70%，遮住嘴巴笑，宁愿生闷气，现实固执。没有，我没有，啊、我没有，我。你怎么哪有生闷气？我哪有现实固执？我很现实，我哪有现实？我怎么会现实？有啊，你可能遮嘴笑的时候就是想要秀钻戒这样。就是这样，因为你本能，因为你平常有，你今天没有，但是你就本能了，膝盖反应。对，他平常想秀戒，纯粹是不想让你们看到我的鱼尾纹。No. 好，我们来看心机指数50%有谁？想憋又憋不住，然后噗噗的笑了出来，心地善良，宁愿别人牺牲，愿为别人牺牲自己。哦，有谁？假笑。小爱跟以心。哦，这是假笑。假笑。对。所以小爱是属于假笑型的。对，谁在这边跟你假笑？我是认真发自内心的笑，好不好？你笑一下我看看。啊，对你内心很真，但你笑起来很假。这个也太难听了吧！非常难耶，很难听啊。OK 啦，这个测验呢，那个下次大家可以自己玩看看啊。是对啊，非常有趣的。总而言之呢，就是跟心机女呢保持距离，距离真的以测安全。对我们生活不要有烦恼，大家过得很平静，这个是不是幸福？没错，谢谢大家，谢谢。远离心机女，还有那个农夫绿茶，对，农夫山泉。